本来只是来老外街吃个汉堡而已，真没想到还能穿越去爱尔兰的绿色海洋，玩得好开心。说到 Fat Cow， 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我来老外街店吃了2个大汉堡，吃饱本来都想回家了，怎么发现老外街变成了绿色？好多帅哥美女又唱又跳，一路巡游，不知道在庆祝什么。哎，小姐姐你好，请问前面看到那么多人在这跳舞啊什么的，都穿着绿颜色衣服，是有什么节日在庆祝吗？今天是爱尔兰的一个节日叫辛巴锤，中国的就是绿帽节，说是就会大家会穿着绿色的衣服在街上跳舞啊，然后喝这个健力士的啤酒。这一片绿色的狂欢氛围太吸引人了，把我不知不觉就引去了酒吧，气氛好欢乐。对爱尔兰民族，绿色三叶草是幸运的象征。每到圣帕特里克节，他们都会穿得像绿色精灵，带上爱尔兰三叶草和健力士啤酒庆祝。健力士还专门定制了三叶草幸运浪涌杯，你看倒入啤酒，绿色三叶草会随着浪涌出现，有种叠幸运 buff 的感觉。健力士的泡沫头看着极度舒适，绵密细腻，像在喝芝士奶盖。酒体也很顺滑，深宝石色酒液也特好看。大口吃肉的时候就得配爱尔兰啤酒，经过232度深度烘焙酿造的健力士黑啤，酒体更顺滑不涩，也不容易胀气。配肉吃，中和油腻口感，还没负担。在上海老外街随便吃个汉堡，竟然体验了一把来自爱尔兰的节日氛围，还参与了转盘游戏。我和朋友抽到一只幸运手机支架，一个三叶草幸运浪涌杯。快到你的城市发现健力士的幸运草吧。